最近看到一个话题，如果等你变优秀了再去追喜欢的人还来得及吗？我想说的是，周星驰用一辈子回答了这个问题。周星驰的一生挚爱罗慧娟，在周星驰事业正往上发展时，罗慧娟有了结婚的想法，可这时候的星爷夹在中间，不知道怎么去选择，一边是自己最爱的演员事业，另一边是自己最爱的人，但最后在家庭和事业面前，星爷还是选择自己的事业。当时听到这个选择的罗慧娟对着周星驰又哭又闹，周星驰实在没办法，只好对着罗慧娟说了一些很过分的话，这些话深深的伤害到了罗慧娟的内心，两人的感情也随即破裂。直到后来周星驰在片场演戏时得知了罗慧娟重病的消息，周星驰直接抛下整个剧组去见罗慧娟最后一面。可到了半路上，周星驰又返回了片场，原来这时的罗慧娟已经嫁为人妻，周星驰不知道自己该以什么身份去看望罗慧娟，两人就这样永远的错过了。后来周星驰一生未娶，星爷的电影讽刺过世间的一切，唯独没有讽刺过爱情。